我们要组织凤梨国家队，要吃爆台湾凤梨。我看昨天韩良义已经说他吃了一颗以后，我已经胃痛了、哦、有的人胃溃疡是不能吃凤梨的。哦，你香蕉一次可以吃几根啊？你凤梨很难一次吃一大堆嘛。而且我就问你们，你今天吃凤梨，明天吃什么？他买你骂他，他不买你也说他很好。你看现在终于不做统战了，对不对？或是他买你说他好，他不买，你就不要骂他。买你也骂，不买你也骂，那你到底是怎样？那就报复嘛。你台湾民进党政府有本事报复大陆，你进我一个凤梨，我不准你这个半导体，不准我们半导体销到你那边去，不准我的资通讯产品过去，甚至呢叫张忠谋南京厂撤回来，关厂搬回台湾来，在大陆设什么厂？你有 guts， 你如果觉得大陆都靠你，你这样做给大陆点颜色看看，你否则吹牛吹半天有什么意义呢？来，我连线给严立明老师。那严老师，凤梨就凤梨，为什么扯上半导体？那为什么要扯所谓的这种不理智的这种贸易报复行动？为什么呢？应该这样子吗？来，严老师，说这些话的，他们巴不得有两个结果。嗯，第一个就是两岸造成冲突，责任就推给民进党。换句话说，他们希望那个中国不但凤梨，最好所有的水果，最好所有的产品都能够封杀台湾制的，然后台湾也封杀中国制的，然后就可以凸显极端化民进党政府跟中国现在所谓因为不接受九二共识所造成的这一个政治僵局能够凸显出来，这是他们的目的。换句话说，这一个其实国民党或者比较亲中的这些人士，他们真正的角度都不在于就事论事，也就对某一个事件很客观的观察，它究竟是单纯的贸易事件、文化事件或者是政治事件。因为如果是属于政治的思考，中国从中央到地方，从国台办所有的发言，其实你都会发觉到这一次的凤梨事件很明显的，他们其实是自己都知道站不住脚啊。他们讲这些所谓的凤梨有瑕疵，这些都没有再进一步的阐述，就知道其实那只是一个借口而已。他们是一点都不在意台湾之道，当这个是他们的一个政治压力。而台湾偏偏就有一群人，他要呼应中国所施加的政治压力，他们希望把这个压力加大，他们甚至于从中国转换成国岛内的内政，用台湾的方式说我们鼓励大家吃凤梨，他们都会去酸，吃凤梨有什么不对呢？本来有胃溃疡的人就少吃一点嘛，我们有要求胃溃疡的人多吃吗？不是，他们就会刻意去夸大，说人民团结支持其实是化解中共压力的好方法，可他们视而不见，因为他们希望冲突加大，他们不愿意看到中国的一个事件刚好适得其反，造成台湾人民的团结。翁来都翁来，跟台积电什么关系啊？来，姚慧珍怎么看？而且我其实不太确定他真的这样讲吗？因为我觉得真的这样讲，马上看那个大现场。他如果真的这样讲的话，我会非常非常吃惊 因为呢，我们都知道台积电是上市公司，一家上市公司所有的他不管是要去哪里投资，比如说他要去美国投资，他去中国投资，全部都是要经过他董事会同意，经过全体的股东，然后也是经过一个相关同意，不是说你以为你是中国，你也是集权国家，你叫你的国营事业去哪里就去哪里，这一点点连这样子一点商业常识都没有的话，我其实不太敢相信是由我们这个大前辈所讲出来的。那我会觉得他为什么要讲这样的话，是不是有点故意在讲说啊，如果你台湾真的天不怕地不怕的话，那难道你就给叫台积电撤回来？我跟你讲哦，他这样是故意出难题给台积电哦，因为我们知道台积电现在因为全世界都知道得台积电
验者得天下，大家都需要他去，所以美国这边也要我们去。然后中国是之前就在投资，但是在那个制程的技术上，美国这边是五奈米，中国那边还是落后的制程，台湾这边已经要迈向三奈米的制程，所以其实台积电从头到尾就是跟流台湾。那也就是说，但是他还是乐于，如果我们跟美国这边需要我们尽一力，我们还是可以尽一力。那中国这边来讲一个难听一点的，就算台积电今天真的要撤回，中国共产党有可能让你说撤回就撤回吗？他们现在对于我们整个台湾半导体的一个仰赖程度到了什么程度？这是过去这两年，就是我们所有的台湾出口到中国的前十项的主要的产品，其中第一项是什么？第一项就是电机相关的产品，第二项是机械产品，第三项是光学相关的产品。去年台湾出口到中国总金额是高达1514.5亿美金，其中光是第一项的所谓的电机产品占比高达63.5%，来到了大概有180亿，来到了961亿左右。然后呢，成长的幅度是高达了23.1%。那你中国跟台湾跟美国不是说哎呀我们不接受你的9.2共识，你跟台湾这边好像关系不好吗？那你买我们那么多电机产品干嘛？你买我们那么多高科技产品干嘛？因为美国制裁他啊，因为美国不准去年的9月15号之后不准全世界的晶片卖给华为嘛，所以在他在这个门限那个在那个最后期限之前毛起来，从6月开始大买我们的台积电的晶片，大买我们联发科的晶片，买到一天两架飞机来这边再走。如果那时候我们台积电真的要断你华为的根，断你华为的命的话，我们就说不好意思，我们现在呢要听从美国的服务，我们提前从7月就不卖你。那你现在还有办法？我跟你讲，台积电没有把相关或者是联发科没有把相关的晶片卖给华为，影响有多大？到去年前三季，华为都是全世界主要手机大概有第二名的一个，仅次于三星。到了去年第四季，因为就是台积电的这个相关的被制，9月15号之后，就全世界都制裁，不能把晶片卖给华为。华为手机销售量年减45%，马上掉到第五名之后。然后呢，今年你知道，今年他们那个外面在预估，这个相关的市场在预估，台积电今年的华为今年的手机竟然只剩下大概5000多万只，从原本的1.1亿只降到5000多万只。你知道吗？它本来在2020年如果没有这个相关制裁之前，它是要打败三星，变成全世界市占率最大的手机。所以没有台积电晶片，没有台湾的晶片，你华为现在变成去养猪了。他们这是讲真的哦，他们要用 AI 养猪，真的要去养猪了。所以我的意思是，那如果说就是赵先生话讲得这么凶，那你怎么不反过来？你中国这么大，中国这么好，中国这么棒，那你为什么要制裁我们连1%都不到的南产品？你有种制裁我们高达你63%的电机产品吗？如果你真的要跟台湾玩个你死个鱼死网破的话，那有必要这样吗？讲一句，其实刚刚就是我们的社长在这边讲相关的话，我听得非常感动。整个日本的3.1大地震，台湾人就是雪中送炭，倾囊相助，这是发自人台湾的良善。我们也从来不寄望别人会怎么样，就是点滴在心，或者是给我们相关的回馈，我们不寄望这样。可是人家10年之后，人家光是一个人，他可以用采购凤梨的方式来表达他的谢意。